小婉，我们打个赌好不好？什么？就赌今天晚上，它会不会开花？马上天亮了，今晚很快就过去了。没关系，就赌今晚。赌什么？花开，我们就在一起。如果不开，你会放弃吗？如果今天晚上昙花不开，我就放弃，以后就再也不来找你。好。能不能玩你胳膊？就玩一下，不是就给他们看一下。你不说我喜欢做的事情都可以吗？